自动化零组件主要用于机械产业，全球2019年受到中美贸易战影响，各企业资本支出大幅减少。2019年全球总体机械产值为 1.38 兆美元，年增率下降 6.3%。虽然2020年受到疫情影响冲击全球经济，但在高科技设备产业资本支出恢复正常水准，加上全球各国纷纷朝向自动化生产，预估2020年全球总体机械产值 1.44 兆美元，年增率 4.1%。工具机下游主要应用领域有汽车产业、航太与国防、电子与 3C、其他产业。全球工具机主要生产国为中国最大，其次是德国与日本，台湾大约占了 5%。2019年因为受到中美贸易战影响，全球工具机产值约922亿美元，年增率下降 2.5%。除了对自动化设备增加外，医疗产品工具机需求大幅增加，预估2020年全球工具机产值大约940亿美元，年增率 2%。高科技设备主要以半导体与平面显示器为主，其中半导体占高科技设备 78% 到 84%， 平面显示器占 16% 到 22%。2019年全球高科技设备产值 648.8 亿美元，年增率下降 20.3%。预估2020年全球高科技设备产业资本支出恢复正常水准，可望达到 741.36 亿美元，年增率 14.3%。中国为全球机械设备消费国，但因为受到中美贸易战影响，导致中国进口机械大幅减少，连带台湾出口至中国机械产品跟着减少。我们观察中国2019年机械进口概况，除了半导体与面板产业使用的机械有持续成长之外，其余产业机械皆呈现下滑。台湾2019年机械出口金额合计 276.65 亿美元，年增率下降 7.5%， 其中检测设备、工具机与轴承齿轮滚珠螺杆出口年增率皆为负的，而半导体与面板制成设备出口年增率 2.8%。台湾最大的出口地区为中国，占出口比率的 29.2%， 第二名是美国，占了 20%， 第三名则是日本，大约有 7.1% 左右。台湾产业生产据点分成台湾与中国，销售地区分成中国与中国以外地区，其中高科技设备、工具机、产业机械等皆为台湾生产，销售至中国。后续还需要观察中国需求是否有回温迹象。根据 IEK 预估，如果2020年6月顺利有效控制疫情，在自动化零组件方面，工具机2020年第一季产值衰退 27%， 全年产值微幅增加 3%。产业机械2020年第一季产值衰退 20%， 全年产值微幅成长 3%。而高科技设备2020年第一季产值衰退 15%， 全年产值微幅成长 3%。现在大家都了解2020股市的未来趋势和发展了吗？最后在这边祝所有投资人能找到适合自己的标的，都能投资顺利。